让我们传送的时候有声音出现，我们在实体控制这边有一个蜂鸣器的，蜂鸣器 timer 哈，我们不要用 timer 哦，我们直接用这一个蜂鸣器角位8哈，那我们把它发出多就用500，那我们要让它这个数位角位8要把它设在高电位哦，数位角位8不设也可以啦，好，我们就不要设，先这样子就好。那这样子我来点一下，这个时候如果我把它按一下，哦，看一下这里状态能气是0哦，点一下变2，有听到一声 B 的，就表示说已经发送出一次。再按一次，又 B 了一声，就表示我又传送一次了。